五六五。然后我们到府中站坐，因为第一站一定会有位置。到九份老街，那如果想再去逛金瓜石博物馆，还可以一样坐九六五。九份派出所下车，我们要先去我们的民宿。要狗，要狗狗。好严重，都是裸体。我们竟然找到了。正平戏院这边，可是我们要先去民宿，民宿走这边。民宿地图还是画得还蛮清楚。我们的民宿在那边，那边的某一间。看左上方，这里晚上住在那边看山下的夜景，还有海，感觉就很舒服。然后远远的。那个说是基隆屿，不是龟山岛。好，现在这里人烟稀少，我们快到我们的民宿了。你说黑色这一间？黑色这一整间，二楼一个房间，然后再楼顶一个阁楼。我们今天住这里，住现在没有人，他们都去打扫了。我们提早到了，因为三点才确认，所以我们先放这，出去外面走一走，看一下环境。等一下三点之后再回来确认。刚刚坐那个九六五公车，在第一站上就是府中站，然后府中站其实人没有很多，板桥车站也没有很多，最多人上的是西门，基本上西门那边上的人全车就满了。一路开到瑞芳，对，瑞芳车站的时候也算是一个大站，很多人下车。然后也很多人上车，所以下车空了一点，然后上车又满了。我们的民宿是在靠近九份派出所，所以我们在九份派出所就下车，不然大部分来这里玩的应该都会在九份老街那边下车。我在找民宿的时候，这一间他们也有夜间体验，跟这一间网络上面这两间的知名度还蛮高的。刚刚看到他们上面有那个夜游的活动，我们民宿也有，然后是不用钱的，可是详细他们夜游的方式是什么我不知道，那晚上的时候才会知道。对，因为我们今天晚上打算要参加他们的夜游行程，很期待。今天天气好舒服，就是这间民宿自己做的地图，刚从那个九份派出所阶梯上来，然后玩那个升平戏院，然后一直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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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这空间平常下午是一个咖啡店，它的营业时间是11点到6点，所以刚好是11点之前可以做早餐。对对对，我们跟一个艺术家借的空间。然后他觉得这空间可能还需要一些茶饮，就让大家坐着休息。刚从这边进来。然后进来之后，因为是很多人共用的一个公共空间，然后各自的房间，所以这算是一个大厅。钢琴还有他们有一些艺术作品。我们房间在这里，这里有一个阳台，左右都有椅子，右边这一间是我们的，好大的浴室。你们听到那个流水声。大一港去这样会看风光。电视也就是简单的要关。这边他把浴缸独立出来，没有放在洗手间。这里有一个台子，把那个餐具都放在这边。这家民宿叫夹脚托，它的开瓶器。用一个夹脚托，好可爱哦！上面还有一些他们自己的书包。让你洗澡看书吗？
feel 啦，feel 比较重要一点。哦、feel 比较重要。对啊，你看这个很老传统，而且它还有可以让你坐的地方。所以要买个酒在这边喝的意思吗？第一次看人家这样设计，可是真的很有 feel。家里不会有这种设计，可是偶尔你出来外面住这种房间，你会觉得很新奇，因为我们又不可能家里用这个。这边其实是外面，所以如果有游客在那边是可以看进来。它的浴缸做的台子比较低，后面又是靠背，这边是墙，所以你等于你坐在这边泡是外面看不到的。哇，对啊，这很贴心吧？不然贴心会觉得说，哎，我留了一个大窗户，然后还用了一个浴缸，感觉好像重看不重用。窗在这边，人在这边，不会被看到。你可以泡一泡啊，想要喝点东西，或者是打个电动，东西都可以接放在上面。没有书桌，直接让你坐在这里，给你一个毯子加两个靠背，做了一个阶梯，比较明显区隔床的。很简单的白色大床，浴室很大，淋浴的地方还蛮大的。然后另外这一边就是一个好大的洗手台，它那个光就直接是厕所的光洒出来的，很有艺术感哦。对，莫名觉得自己很有艺术气质的感觉。然后它那一面墙是以浅绿色，还有它用一些木色调的颜色，因为这一面感觉应该是。那种轻工业风嘛，色系比较冷色调，可是他就用一些绿色啊，还有木质的家具，让它不会那么的冷，很有艺术感吧。它那个灯洒出来的光线，跟一个植物就这样，整个以为自己在宜兰。现在下午5点，我们现在在民宿里面休息，很安静。可是我心情很不好，本来打算晚上要去看十三层遗址的点灯，我16点就点灯，还是是我找错了吗？我找了很多公车路线，然后有到那边的公车路线，结果这一班5点多就停了。坐公车上来9分的人是要怎么去？这么漂亮。跟我爸讲，然后我爸还想说，我们既然都来了，不然就坐计程车去。计程车费200多，去而已哦，回来就要500。然后其实这里没什么东西啦，就是去他那边水帘洞的停车场那边停下来拍。是一个很漂亮，真的是一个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漂亮的地方。可是停留时间也不会很久，然后我们就一直在思考，真的要花500块去看吗？然后也不会停留太久，因为我们本来打算是请计程司机等我们看完再我们回来，因为那个地方真的人烟稀少，你要再叫计程车，你根本就是自己找罪受啊，不去了。我们就休息吧，等晚上的夜游了。然后慢慢味道是会舒缓头脑，像精油那种感觉，就对，就是它是它没有让你到很清凉，但是有到清爽。你洗的时候就有一股淡淡的凉凉清爽的感觉，然后那个味道是让你舒缓。然后这一台，我们根本就是来发现人家怎么开民宿的嘛。这个吹风机好好用哦，跟我们家的那个瓦数一样啊。可是为什么人家这一台就比较厉害？哇，晚上了，好漂亮哦，好漂亮的夜景。我感觉好舒服哦。哦，好漂亮哦。哦，我从来没有看过这样的九份。这样的九份，这个都老房子，阿嬷家实地，晚上就是这样，安静静的，只听得到水声，对，青蛙呱呱呱，蟋蟀咕咕咕。哦，这好舒服哦，我等一下一定要录。这间民宿是欧帕
跟他朋友来住，然后觉得还不错，所以我就再找这一间。然后我们住的是不一样的，因为它蛮多间房型的。不吃龙餐，对，他们只要有一闪一闪，就是爬山的人的灯，对，有可能是手机的灯，有可能是他戴手电筒照明的。那这么远，人见肉眼就看得到，很多哎、欸。对啊，有遇到外星人。这灯我是看习惯，因为我以前当兵，满满的海上都是大灯。科的。那你听到这种声音应该会害怕吧？很孤独的声音。先听完介绍，再来玩酒吧。好，你今天听他讲，比较知道那个缘由，逛起来会比较有。但是吧，这个时间段还不错，就凉凉的，蛮舒服。虽然风有点大，就一点点大，但没有很饿，不吃就饿了。已经算吃很多了。我也觉得，好像树叶的这里，就拿我哥家。哦，你这样哪个叫我哥家？哈哈哈。算了，还是别的，不要吃芋头。超贵。刚刚没有打算要吃。两口就知道这两个的差别，有差，这两家真的有差。就口感来说，真的是阿兰的口感比较好。超阿贵的那个贵，很 Q。阿姨他们家的是很传统，所以没有经过很特别优化改良的做法，所以它真的是很传统的做法，就是有点像妈妈跟阿嬷他们在做的那种，真的很传统家庭做出来的那种口感。可是阿兰他们感觉就是优化过的，所以他们的是相对你会觉得比较 Q 比较好吃。很传统的口味到底是什么样子，你就要去吃阿姨，你会吃到妈妈的味道，吃到阿嬷的味道。它馅料其实也蛮多的，你这样光看，那它的馅料有没有不同口感吃起来？它里面的馅阿兰剁的比较顺，然后阿姨她的她没有剁比较，就像阿公阿嬷做，就是把你掺蕊。我觉得那个没有什么差，就只是里面的馅让它剁的比较细，是那个贵啊，那个贵，我觉得比较明显。要买哪一个？下次买的话。第一次我就会想要买阿兰，可是如果第二、第三次，我就会买阿姨的。因为第一次人的心态一定会想要买最好吃的。记不记得我们阿姨结账的时候，那个阿公就坐在那里。我会知道是因为不知道 N 年前跟朋友来，然后一群朋友里面有一个是住基隆，他从小长大在基隆，他基隆的，然后他就跟我们讲要买那一家，然后偶尔也是带我们去吃街地上那一家。那真的，
其实是一家餐厅，就很聪明了。11点营业，我们民宿的客人9点到11点可以来吃早餐，吃完早餐刚好接他们的营业时间，聪明吧？里面有放一个艺术家的作品，胡华达灯画美馆。早餐，好养生早餐，粉红色的，是蓝莓。你看波朗咖啡很厉害，可是我们这些外行人弄不出来的东西。昨天我们夜游的时候，明宿他们有特别给我们介绍这一个画家的作品，他都是用那种笔罐做成画，色彩很缤纷哎。然后你看他把人弄得这么小，然后把它钉上去。博朗曼特咖啡也有，看起来好像没什么，然后你把它弄成一幅画就很有一回事。这里都是这个画家的作品，连那个成分表都有，可是你把它放大来看，竟然可以变成一幅完整的画。